的名字叫胡一雅，我的名字叫胡尔雅，我们是双胞胎姐妹，我们今年7岁了，我们出生在加拿大，妈妈说我们是加拿大娃娃，也是中国丫丫。我们喜欢中国，我们也喜欢中国的历史故事。我们知道北京、上海和西安，我们也知道齐桓公、郑庄公、管仲和唐僧。今年夏天，我们回到了中国，回到了西安的爷爷奶奶家。我们最喜欢的是西安的古城墙，我们去爬城墙的那天天气晴朗，城墙护城河雄伟壮观，长安城门西去路，西海斜阳芳草木。妈妈说说中文的地方有中国故事的地方就很醉人，就是我们的故乡。谢谢大家。 Hello, my name is Karen. I come from CanadaBonjour, je m'appelle Karen. Je viens du Canada. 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匡同飞，我来自加拿大。我每次回到中国都要去品尝我家乡青岛的美味佳肴，它们有肉末海参、海鲜卤面、油焖大虾、海菜凉粉、鲅鱼饺子、油爆海螺、辣炒蛤蜊，还有美味带劲的青岛啤酒。欢迎大家去青岛哈啤酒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王凯川，我生在纽约，3岁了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王俊彦，今年6岁了，来自多伦多，生在纽约。我是姐姐。我是弟弟，我喜欢这个龙的领带。我只去过中国2次，我还是希望可以再去中国玩。我很喜欢穿中国少数民族的衣服。我希望每年都是去中国玩。我希望我的梦会成真。Hello, my name is Aaron Fassler. I'm 5 years old. I live in France, Canada. Bonjour, je m'appelle Aaron Fassler. Je suis Maxi. 大家好，我叫王神瑞，星神的神，睿智的睿。我今年5岁了，我来自加拿大多伦多。去过中国的很多地方，我去过中国的高铁，那个高铁特别快呀，都这么快，就快吧。我喜欢吃中国的菜，然后还有沙拉粉儿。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李志勇，我的英文名字叫 Andrea Mubaher。我来自加拿大儿童广播艺术团。Bonjour tout le monde, je suis très heureux d'avoir l'occasion de partager avec vous. J'aime beaucoup la Chine. I love China very much. 我非常喜欢中国，也去过北京、沈阳、那个的。我也喜欢读唐诗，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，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